欢迎收看芬兰奶爸生活在中国的一天。8点55到达景区内，然后给大熊吃早餐。因为手上拿的食物不能够到景区，猴子会抢，所以我们在景区下面的休息地方把早餐在那里吃完。现在坐的是一个360度的一个缆车，大熊有一点害怕，然后这个时候奶爸就把他抱起来。缆车上来过后，它这边真的是一个天然的大氧吧，空气。不是这边，几乎所有的景点都是，大熊被爸爸抱着或者是背着，第一视角去看的。这边有个景点非常陡，我跟奶爸说让奶爸先上去看我抱的大熊，然后换奶爸抱着大熊我上去看，但是奶爸说他要背着大熊，一家人整整齐齐一起看上面的风景。爬上来过后确实感觉这边的视野比下面的要更广阔一些。在我们上来过后，后面有一个旅行团跟着上来，然后他们的导游拿的那个麦克风一直在重复同样的话，就是外放有一点吵，然后我们顺着就下来了。下来这边风景也还不错，然后最近也是遇上了那个小学生休假，所以这边的游客还比较多。大熊这个时候就已经有一点在闹午觉，完了过后我们把他带到有猴子的地方，他现在又开始兴奋起来。他看到猴王走过来，他想伸手去抓猴王，吓死我们了，赶紧把他抓住。刚好趁着这个时候给大熊喝一些水，喂了一些零食，然后坐在这里休息的时候，然后就有猴子到后面来。这个1岁多的宝宝，他的模仿力，他现在想要跟猴子一起去爬树，不停的闹腾，所以奶爸说不能把它放在地上去了，他一定要抱着。然后我们现在换了一个景区，这个地方真的超级绝美。这里的景色很难就是不拍照留念，所以我也拍了。然后我看到奶爸也在专注的拍视频给他的朋友还有家里人，所以这个我也给他录下来，其实还挺帅的。你看那老外拍照都这个样子，有点搞笑，他们喜欢就是那个照片85%都是他的头跟脸，那个风景就很小一块在上面。待会儿我把他拍的照片，我等一下放在那个脚下面。这个地方真的很美，它有一点像，怎么说呢？有点像远古时期的。到这里呢，基本上推车和轮椅能到达的地方我们都已经逛完了。下午2、3点钟结束，然后我们直接开车回武汉。这个时候已经准备要洗澡睡觉喽。